位在西屿乡竹湾村垃圾卫生掩埋场昨晚突然起火，由于垃圾堆积量太多，在堆积多时的沼气助燃下，火势越演越烈。澎湖县政府消防局出动西屿、白沙及马公分队八车十五人赶往现场，展开漏夜抢救行动。县政府消防局调查指出，昨日晚间8:48受理民众报案，指称西屿乡竹湾村垃圾卫生掩埋场发生废弃物火警，消防局立即派遣第二大队、西屿、白沙及马公分队共8车15人前往现场全力抢救。本局救灾救护指挥中心于3月15日20时48分接获民众报案，位于西屿乡竹湾村垃圾卫生掩埋场发生火灾，立即派遣第二大队、西屿、白沙、马公分队计8车15人前往救灾。火势于21时39分获得初步控制后，协调西屿乡清洁队派一部怪手前来现场支援救灾。火势于16日凌晨1时扑灭后进行残火处理。由于现场堆积许多废弃垃圾，并已多时未清理，垃圾底下产生大量沼气，导致火势越演越烈。虽然消防人员赶抵现场，以水柱喷出一条通路，冒险进入火场中布置火线，但都无法顺利控制火势。最后出动怪手前往垃圾场，希望在垃圾堆中辟出一条防火巷，阻绝火源持续蔓延。根据了解，澎湖垃圾长期以来仰赖海运高雄进行焚化炉处理，但处理量有限，导致垃圾持续堆积。因垃圾容易产生沼气，发生自燃几率相当高。湖西红炉垃圾掩埋场就多次发生火警。县政府曾提出自建焚化炉计划，但因遭到民意反对及经费来源受挫，目前计划胎死腹中，又走回头路采取垃圾分选及制作燃料棒的计划，是否成功仍有待观察，却无法立即解决澎湖的垃圾问题。记者陈荣玉报道。